区的叔叔阿姨朋友们，大家下午好又到了星期三下午2点半，我们准时在线上见面了哈。我们在做这几期分享的时候，大家都知道纽约市的阳性比率在攀升一度攀升到15%，新冠呢阳性感染率是非常高的，呈往上走的这么一个趋势。所以呢，今天下午在这个时间，我们就为大家展示一个纽约市卫生局今年应该是今年的3月到5月期间刚刚推出来的更新的一个新冠检疫和隔离指导工具。我现在在屏幕上分享一下它的界面，这是它的网址，大家不用抄，今天所有的信息都会随后在我们社区的 APP 里边，还有我们社区的群组里面分享给大家大家只要去听，和我们一起去交流就可以了，了解它的怎么使用，它的特征是什么这一个网站是纽约市卫生局最近在功能上，在它的内容上进行了更进一步的更新。它呢，为什么我们要把它介绍给老年社区呢？因为它的网站做得非常适合我们这个华裔社区使用，它有全中文的翻译所以一旦您进入到它的主页之后，您可能发现是英文的，但是在右上角的地方，我们可以选择 translate， 就是选择这个我们所需要的语言，然后我们找到我们的 Chinese simplified 简体中文或者是繁体中文，就可以轻松的把它转换成我们需要的语言因为我知道语言对很多华裔社区的朋友来说是一个非常非常大的障碍所以在这个指导工具上面可以找到自己熟悉的语言去查看详细的内容，包括字体字体的大小，如果您的眼睛不好，你都可以把它放大，很适合我们的老年人。那这一个工具的特点是什么？它是为您告诉您如果密接了，因为我上星期的时候就有阿姨问我和一个阳性病人同一个电梯，还聊了好久，后来我才知道他阳性了，那我该怎么办？我密接了，我该怎么办？那或者说您和您的身边的人已经检测出了阳性，这个时候你应该需要做什么？您呢，如果有担心自己隐私的问题，也不用担心，因为在这个检疫隔离工具里边，在线上它不需要你提供任何的信息，包括你的名字、出生日期等等隐私，您都不需要的。所以说，任何的公众都可以使用它指导的这个guideline 的准则是根据纽约市卫生局最近更新的这个隔离的意见而给公众提供个性化的指导方案那我们开始进入它的首页之后，选择语言，然后我们点击这个开始的按钮之后，它会问您现在的状况是什么。譬如说，您可以选择我自己的检测呈阳性一类，第二，我接触过阳性 COVID-19 这个患者，第三，我有这个 COVID-19 的症状，但是我不知道我是否接触过所以这样的选项您可以对号入座的去选择，那出来的结果它给您的指导意见都是不一样的所以在这里呢，我们就做一个尝试比如说我是使用这个网页的人，那我根据自己的状况，我检测已经呈阳性了好，我选择我的 COVID-19 呈阳性，提交之后，第二个问题他会问您在过去的10天是否出现过任何这个新冠的症状，包括打寒战、发冷、咳嗽、呼吸急促困难、疲劳、肌肉疼痛、身体疼痛、鼻塞、流鼻涕、喉咙疼、恶心、呕吐、腹泻和失去味觉或嗅觉这是所有 COVID 阳性患者可能产生的症状，不代表您一定都会有也有可能您什么症状都没有，也可能什么都有我以一个曾经感染过新冠阳性患者的这个经历告诉大家我除了恶心、呕吐、腹泻，基本我都有就我2个月之前感染之后的症状那我身边的人朋友里边感染过的，
也是交杂的都有啊，没有症状的和有症状的。所以 COVID-19 感染之后产生的症状是因人而异的啊，所以大家需要非常的警觉和谨慎，不能因为您的朋友感染之后没有任何的症状，就是认为 COVID 感染之后自己也不会有任何的症状啊，因人而异，我们的免疫反应都是不一样的。好，那如果说这个问题的答案我选是的，我曾经有过这些症状，那选择之后我们提交，他会问您的症状是什么时候开始的啊？这个时间点很重要，因为这个时间点就决定了之后他给您提供的个性化建议里边这个 timeline 这个时间的安排啊。譬如说很不幸的，我是今天早上出现的症状，我今天检测阳性，那我们点击今天7月20号星期三啊，我们提交之后，它就会告诉我们，给您产生一个根据您刚才提供的信息的一个个性化的定制方案，指导您。他说，好，您今天星期三7月20号产生的症状检测阳性，那您至少在5天之内，7月25号之前都请待在家里边，并且与您的家里的其他人安全的隔离。您的隔离的时间只是7月20号到25号5天之内。那如果说您免疫功能低下，他还特地指出来或者整整5天都无法佩戴口罩的话，您要至少隔离10天到7月30号。接下来也就是说下面的内容就是告诉您在健康安全护理方面的其他的建议。好，他会告诉您我们现在这个纽约市有哪一些资源，哪一些治疗方案可以帮助新冠阳性的患者。比如说我们有每日药丸服用5天，或者是静脉注射的这个抗病毒的这个药剂。然后再往下呢，911紧急的时候要拨打哪些信号情况下您需要拨打911，以及最后一点非常重要，您什么时候可以安全的结束您的隔离，恢复您的正常生活。如果您在5天之前就感觉好了，这意味着您没有症状了，或者症状消退了，而且24小时之内呢，你在没有使用药物的情况下也没有发烧，那您在26号第6天就可以安全的结束隔离，停止和家人的这个隔离的状态，分居的状态，恢复正常生活。好，然后回到社区之后，我们走出家门，比如说您去老人中心，或者说您出门可以重新去买菜了，参加社交活动，您要有这么一系列的这个措施，譬如佩戴合身的口罩。那什么叫合身的口罩因为口罩的佩戴如果和脸部不契合，有的人阿姨就是戴眼镜儿，她这个口罩一戴一呼气，眼镜就糊了，就说明你们的口罩的密合性就可能不是特别的好特别是我们知道纽约市卫生局大概在3-4个礼拜之前已经建议大家佩戴高质量的口罩，因为阳性比率的这个攀升的状况所以呢，这个佩戴目前您所在社区，比如说纽约市卫生局指导我们佩戴的高质量口罩 KN95 口罩或者其他类型的都是需要值得注意的。其次，就算您结束隔离，也有必要去避免人群和不必要的活动不必要的这个社群的聚集请您尽量的避免那就更不用说是旅行了为什么呢？因为就我们听到的个案来说，如果您新冠的症状有缓解在休息了一段时间之后可能会有反弹，它这个症状可能会有反复，所以说在这个指导方针里面，他建议一旦您感染了新冠，就算您当时好了，也不要就是过于着急的去外出进行高密度的社交，甚至是旅行避免和免疫力低下的人群、高风险人群进行密切的接触，所以杜绝传染、进一步传染的风险。所以这一条也适合您和您的家人，因为
有的我们的叔叔阿姨们经常和自己的子孙，那个孙子啊、孙子辈的或者儿女啊，您经常要见面。那如果您的子女他们在感染了阳性之后呢，这个也要尽量的在一段时间之内避免我们这个近距离的接触啊，因为我们的很多老人都是有很多基础病、免疫力低下的人群。好，再往下，如果说您对自己的症状还有更多疑虑的话呢，下面的电话就可以供我们的纽约市民拨打。好，所以呢，这是一个非常直观的，可以为我们纽约市的居民定制出适合您个人情况的一个隔离指导工具。在您不知道或者在您身边的人，您接触过阳性病人之后，如果您对现在隔离什么时间、多长时间等等方面有任何疑虑的话，到这个网站上来寻找信息是最安全的啊，我觉得目前来说是最清晰的一个指导工具。那除了这一个网上的指导工具之外呢，我们也帮大家找到了这么几项，目前来说应用中文中文在我们社区里边给大家很多帮助的资料。首先，第一份资料呢，就是这一份我们纽约 Health Plus Hospital 所发布的如何获取资源以便在家安全隔离的这个指南。那上面呢也有一个电话号码，好，在我们有需要的时候可以拨打这个号码，联系到他们的资源导航员。那如果说您在纽约居住，都可以去拨打这个号码寻得帮助，他们对您的身份不会有任何的询问。那我其实今天在讲座之前我已经打过这个号码了，我要确定这个号码是可用的，他们的信息是可以的，然后再介绍给我们的社区的朋友们。那在拨打完之后呢，我也想跟大家解释一下，这个电话接线员是说英文的。如果您拨打之后听到英文之后，您可以跟他说 Chinese， 他们就会找到 translator， 就是我们的翻译员，在现场帮您进行人工的翻译，所以语言应该不是障碍。第二，在这份这个隔离文件、资源文件上面，我想您都记得，我们纽约市之前有推出过这个是给阳性患者您的家庭提供10天的个人防护装备，他们可以向您提供这个免费的食品送到您家，他们还可以给您提供免费的隔离酒店。我们是想跟大家说，在现阶段这些资源所有的项目目前停止了，所以我今天打这个电话已经得到了确认所以这些目前在纽约市这些资源不可提供。您需要知道一些，比如说心理辅助，或者说其他这个健康保险，因为你要就医问诊，您的健康保险以及需要主治医生的推荐，这个号码的资源联络员还是可以给您提供相应的帮助的。这一份资料呢是纽约市卫生局所发布的中文的 COVID-19 的资源指南，这里面包括了所有在哪里查找疫苗、如何预防传播等等其他的心理热线的号码。所以这一些所有的资料，我们之后呢也会在我们的社区以及 APP 上给大家发布出来。好，刚才说到了食物的免费发放食物，因为我知道我们社区也许有一些独居的老人没有办法在阳性感染有症状的情况下去煮饭、去获取食物、是买食物。那么纽约市是有这个应急食物援助计划的。那也就是说，在这个网页上面 EFAP 我们呢也为大家进行了调查，我们的纽约市居民可以通过 Food Help NYC 这个计划，在网上找到分发食物的这个地点和社区厨房的地址。进入到这个网站上之后，只要输入您的这个应该是邮编号码，就可以找到离您家最近的这个食物厨房的地址。好，所以这个信息对于那些独居需要食品帮助的居民来说，具有很大的帮助，很大的价值。
那再往下，我们有一个信息，两个信息要分享给大家。第一就是我们社区快讯已经之前跟大家发出来了啊，我们的小董早上新闻的时候，社区新闻的时候跟大家说了，我们联邦政府已经开始了第3轮的免费的新冠检测盒的申领。那申领的这个网址依旧是 covid.gov /tests， 就之前我们发的这个网址是一样的。好，然后在上面点击领取免费的居家测试盒，大概时间是1周左右啊，您就会收到确认的邮件，这个测试盒从美国邮政局 USPS 寄到您家啊，整个这个过程是免费的，而且我们也社区录制过这个指南的录像，手把手的教过大家怎么进行在线的申领。如果您有疑问的话呢，欢迎您查看我们的社区 YouTube 频道啊，频道里有回放，可以供您参考。最后一个，但是呢，我认为也是很适合我们老年人的一项，就是在您不能出门的时候啊，很多这个老年人腿脚不方便，我们可以通过网络就医。这一家医院是我们这个 New York City Health Plus Hospital， 这是给我们纽约市这个卫生局合办的一个项目里面的一个大型的医疗系统。那他们的网站 Express Care 到 New York NYC 呢，就是提供了这么一个紧急医疗护理可以进行 virtual care 的一个门户网站。那他们是提供随时随地电话或者视频和他们的医生约谈，进行电话问诊啊，这其中包括新冠的这个治疗指南。好，所以这个网页也是可以通过右上角的这个语言选择轻松的改变为中文，您可以从这个中文的网页上面找到和获取您所需要的任何的资源。使用方法也相对简单，可以点击立即与提供者交谈。然后我早一点的时候呢，进行了一些测试，它里面会要输入一些您的名字出生日期，以及这个你问诊的原因，还有保险啊。需要指出来的是，那这一个服务呢，如果您没有保险的情况下，是可以自费进行的啊。所以说把这个信息也推荐给我们的社区的会员朋友们，在您需要电话问诊的时候这个 Express Care NYC 可以提供到这样的帮助。好，那我们今天介绍的这个 COVID 简易隔离指导工具，以及纽约市现在所有的可以提供的资源的信息列表，在这里就大致的说完。那如果大家有任何疑问的话呢，稍后我们可以在这个问答的环节我们一起在线上交流。